次见到他的时候就看到睾丸。以你的外貌，你是找不到比这个更好的。啊、那你可以拍一些，比如往生照啊。改车之前，倒想先叫他改个名字。对对，先改。旁边这女的叫笑响，这一些叫睾丸。笑响睾丸。苏响啦，苏响啦。没事，怎么会叫折丸呢？是折丸呢？什么？家里是卖肉羊的，卖肉羊。肉羊。肉羊就是要把它蛋蛋腌掉。哦哦，去要去腥味。那两位什么关系？哦，我们是夫妻。我不知道，哎，羊啊不，阿奇啊，你是按那个何处睾丸啊？你嘛，我第一次认识他的时候，我他就叫睾丸。哦，请问你第一次见到他的时候就看到睾丸？哦哦，哇，没有，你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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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睾丸，手放上面一点。初次见面，初次见面，可以，这可以。啊，你叫苏想啊？我叫苏想。哦，啊，两位，哎，改装车，改装摩托车。嗯，骑挡车哦，你也骑挡车，都喜欢。我是骑挡车，然后认识我先生。耶，哦，阿秀才阿志，然后这两个聊得来，就朋友介绍。但是那时候我就想说，改车我连车都还不太会骑，确定要改车吗？然后还是去认识一下这样子。OK， 对对对，然后认识就在一起了。谁发动公司啊？对啊，开始认识。我都说，哎，我要去修车，你要陪我去一下吗？那他就陪你去。不是拿给他修吗？对啊，你不是去找他修。他那时候还不太会修，然后但是我想说，我当时还在学，还在学，对对对对。哦，所以是一开始你比较发动攻势这样吗？对。哦 ，OK， 很好啊。害羞的睾丸，那看起来那个睾丸是很腼腆的啊，可能睾丸比较不常出来。所以睾丸要多出来走一走。对的，对啊，不要一直在家里面。对啊，对啊。我拜托你换一个名字。刚刚在厕所有看到他，他也是探个头，然后就会回去。哎，那个店看一下，那个店哦，这你们的店啊。啊，真的是 Pro Style， 对啊，好酷哦！我们原本在辅大那边，然后是一个铁皮屋这样子，对对对。后来那边因为都更，然后拆掉之后，我们才搬到树林，然后有一个很大的空间，所以才想说，有一个做餐饮背景的朋友，我们那时候就一起开这样。因为改车是前面。对，改车前面嘛，改车在一楼，对，然后哦，还有二楼啊，餐厅在二楼，餐厅在二楼。哦，所以空间变大了这样，所以你们就是美式餐饮皮革工作室。哎呦，皮革厉害！因为我原本做手工皮件这样子。哦哦，那这样你们真的很搭哎。对，很搭。然后人家改车子，搞不好你也坐垫啊什么也可以改。对，它上面有些配件，或是骑车的人也会喜欢搭皮革式。刚好就是都可以。来来看他们二楼卖什么哈？看一下。哎呦 ，Oh my God！ 来，这都是你们那个啊朋友弄得很好呢，奶昔也很好呀，奶昔啊，这个是咸猪肉汉堡，咸猪肉，现在流行咸猪肉汉堡，最喜欢这个是苹果派，哦，甜的，来，今天我加姐，甜的，要跟冰淇淋一起吃，跟冰淇淋，而且你们有新的冰淇淋，那我来负责奶昔，哦，很贵，因为我们那时候就想说，大家在等我们修车的时候，有沾一点，等很久，在旁边很无聊，然后或是要说要去 Seven 喝饮料，所以我们想说，那有点餐饮的话，他们就可以边吃边等，这样对，也不会尴尬。然后或是他们会大家一起骑车，然后来这边吃个饭，然后再骑车，对对，比较有聚会。你看，哎，这他们做的皮件，对不对啊？我做的手工皮件，钥匙圈是很漂亮，很有个性啊，会很有个性。然后这个一个皮套，工具包，工具。可以挂在车子上，这是你一开始在做的事情。对对对对对，我原本的工作。哎，这样很搭哎，你这样从头到尾。他们都算艺术家，那老公比较腼腆，话比较少。但就是要这样子。他老婆是属于比较聒噪。比较开朗，也没有这样子啦，开朗外向。啊，这样好啊，一个很愿意当那个垃圾桶聆听者，对不对？啊，等人家平民，这个就真的是互补。真的，这热狗就有时候哎，啊，这个热狗应该有两颗哈，没有，搞完拿起来了啦。哎，你们咸猪肉很好吃哎，咸猪肉是车友亲戚家做的，然后他都推荐我们，我就觉得很不错，好像可以做在汉堡里面。嗯，你们这样对上下面的店啊，有没有互相帮忙？你机车店也帮忙，改装店也帮忙，餐厅生意也好，互相带人来。就是有原本会有客人只是来吃饭，一直吃，后来就觉得，哎，我车最近好像怪怪的，什么老板可以帮我看一下吗？这样子。哦，对对对对。然
然后也会有来改车，然后来修车，然后坐在那边觉得好像喝一杯咖啡还不错，这样对了，互相加成。那两位坠入真正坠入爱河，说我们两个要在一起了，是因为买车啊？我买车，然后后来我就找他陪我去修车。哦哦，就刚讲那一段，我的小手段，对，我就喜欢不爱讲话的人。哦。真的啦，每个人喜欢的不一样，那就喜欢不爱讲话的，一直讲话我就不喜欢。还好他喜欢不爱讲话的，要不然我就危险。哦，你自己讲嘞。哎呦，这样子也搭得刚刚好。所以真的还不错，厉害，东西很好吃。对啊，这很好吃啊。从此之后，我的车都有人修了，这样就三不五十都拿给我修。刚刚山羊，我们在上一段聊天，你有没有很害怕？觉得痛痛的吗？对吗？因为从小他看见这种东西，一定要把它处理掉。山羊，你认识高玩吗？我也骑挡车，我也骑挡。哦，不是。哦哟，稍微认识，有那么认识。不是，你要离他远一点。骑挡车是他专门在烟，对烟羊。他专门在处理这个烟沟痒的感觉。我所以我们看太多了。两位应该是夫妻，对不对？一看就是我们是合伙人，合伙人，对对对，关系就合伙人而已吗？嗯，对，现在是合伙人啊，以前是情侣，咦，所以你们现在是朋友，现在是合作，以前是情侣，对，现在是合伙人，所以现在不再是情侣，对，现在那你们以前是情侣的时候有合伙吗？有哦，合伙的过程 separate 了 ，OK， 那怎么会发支持？怎么会发生这种事？个性不太合，太多事情吵架，每天连在一起。每天连在，偶尔我每天要到他想逃。对，连结了，每天不是那个连，是工作跟下班都合在一起。哦哦啊，这样还有办法工作？可以啊，就理性啊，理因为之前太感性，因为情感藏在藏这会的吧？对对对对，是是。为什么呢？这个算我们大家都会觉得很奇怪。我们分手了，一般连猫也要分一半。哎呦，哇，喂，好严重哦！猫我就我养一半的时间，你养一半，或者给我，我给我，对，处理清楚。分手了还两个人在相处共处一室，对不对？然后又要工作在一起，嗯，怎么可能分得开？对，有办法分手之初，偶尔再比如回到一下啊。哎呀，嗯啊不啊，来了，这样有办法专心工作吗？没有，没有，蛮常吵架，对啊，就一直吵架。是吗？分手后好像比较还好了，对，比较不会吵架，真的，就公私分明嘛，就是哎公事嘛。但是你们彼此现在有办法有伴侣吗？没有，有另外一半吗？也没有的嘛，这个没办法接受吧？没有，那就算分开，你这样子你也不没办法看子时突然跟另外一个男生很难吧？现在工作为主了，对，没有，好，假如啦，子时问你啊，就有一个女的一进来，然后就拉着山羊，对，山羊。啊，你已经感觉整个气氛不对了，你还受得了吗？共同生活圈，那还是要开店啊。忍住，没有跟如果今天已经跟店无关了，已经在外面了，那就 let it go 吗？祝福了，对啊，哎呦，有办法，相当诚实，还没看过嘛，等看过再说啦。哦，对，等到那个另外一个人出现，可能山羊可以勇敢的 say goodbye 吗？可能吗？可以啊，勇敢告别。比如说旁边是他，哎，子池，山羊，喜欢你哦，山羊，子池，哇，不要刺激人家了。好了，你们当时你是摄影师吗？好幼稚哦。对，就是那时候有接手一间30几年的照相馆这样子，对啊。所以原本是你在做照相馆，对，接手半年之后才转型。就是加入甜点这样子，为什么会转型呢？是因为生意不过吗？对，刚接手的时候就遇到疫情，然后疫情的话就是证件照啊不能出国，对，就比较少拍，然后洗照片，拍一些比如往生照啊，而且没有那么多人往生，没有那么多人往生嘛，没有，怎么接？你告诉我，他店名叫夏全开，哎，啊东全关嘛。没有，都有季节限制，客人都会这样说啦。哦，真的，季节说因为高雄很热，然后都是夏天呐。哦，那就没问题了。哦，寒流而已。哦，这个很有风格，可爱哎。你顶下来说，它原本就是这样。没有，是之后装潢的，所以我们喜欢一些老东西这样子。哦，对啊。哦，原名啊，原本那就土掉了啦。哦，土掉了，改成这样很有文青风，就完全不一样。厉害哎，对，很你们的风格哎。啊，你们是卖甜点啊，自己做。对，自己做，你自己做，这样搞哦。
哇，长得漂亮又有才艺，你一定可以嫁到一个好老公。你有没有烦？你真的会那个导师哎，下一个男人会更好，好会搞，对不对？来，可是刚那个照片你们那样好好搭哦，真的是不得不想，不能他没办法，未来的事情还是很难说。生命当中，我们一生都遇到很多不一样的 ，open mind 就好，到最后劳燕分飞的状态，其实一定比最后得到结果的多嘛，是不是这样？但是就是懂得一个分手的一个祝福非常重要，要学习啦。我就是一个比较悲伤，我没有办法说再见，我的生命当中没有办法说再见，那怎么办呢？太多次累积，累积，累积，累积很多没有办法说再见。来，上甜点，有自己做的才厉害，你来介绍一下。这个是戚风蛋糕，然后它是铁观音巧克力，铁观音。对，外面的鲜奶油的话，它是铁台湾的那个木栅铁观音，它带有淡淡的铁观音清香，那很香。哦，戚风蛋糕很棒。嗯啊，这个是好香，橘子嘛。对对对，啊，这是草莓，草莓嘛。对啊，有必要放一个菊花吗？它是洋甘菊，洋甘菊，对对，有个菊花装饰，对对对。哎，你们这个好好吃哦，谢谢，我喜欢哎，好香。铁观音好香哦，不会很腻哦，不会太甜。它那个真的铁观音的香气都会出来，好香。香气，你会考虑，比如说你这蛋糕啊，放一些，比如说中药。很早了，他是开中药铺，可以支援你们。你们互相交流吗？之前有做过一种提拉米苏，然后放那个替五稳宫散。真的假的？对对。结果呢？卖不好。有就是。哦，评价很，只有一个人来买啦，一定是他阿炎啦，妈，阿炎啦，阿炎啦，他支持的，这个是好可爱，那个地瓜，红乌龙烤地瓜，它是双层卤，红烤地瓜，红乌龙，我也听成红乌龙，红乌龙烤地瓜，红乌龙烤地瓜，阿红的形象，然后它是下面是地瓜本人，然后上面中间那一层的话是。地瓜做的乳酪，好吃哦！然后上面这一层的话是红乌冬。哎，我不得不说你是真的有才华，谢谢。真的好吃哎，真的好学的，对，好厉害！来来，这一尊就不得了。哦，好好吃的，这个大概店里面啊。带女朋友来，来一个小蛋糕，两人生日蛋糕，太浪漫了。这个大小也刚好，你看这么可爱。情侣刚刚好。吃这个吃完，接着一下，你们里面有客房吗？没有，没有，有暗房而已，没有客房。有暗房，冲洗照片的地方。暗房就是你了。对啦。啊，这个叫做。它是戚风蛋糕，然后它是猪肉的戚风体，然后里面外面鲜奶油是带有美酒的香气。它是我自己酿的美酒，然后美酒对加在鲜奶油里面，然后再跟葡萄泡在那个美酒里面。葡萄对，我告诉你啊，它蛋糕啊，好吃的程度不只是我们表情上。山羊，把它追回来。要真的好吃，你不要再错过它了，山羊。厉害，山羊，我吃太久了。我们都是男人，好吃了。我，你吃太久了。对、啊。你想换口味啊？抓到了，换做千层的。好油腻。他不喜欢乳酪蛋糕，然后不喜欢奶味太重的。好好吃、哦。那个只吃。借一步说话，好吧？山羊，你们 man talk， 没关系，我跟你讲，我们这边先冷静一下，山羊。以你的外貌，你是找不到比这个更好。我是靠内涵的。不要攻击人家。我这样，你是真有型的，安慰到吗？有啊。没有，完全没有。没有安慰到。很有型的。山羊，你不要走心了。看内涵的。对，我是看内涵的。内涵给他看。对啊，他真的蛮有内涵的。他有内涵。对啊，他喜欢的东西都会很深。哎，对，有就是例如说他喜欢音乐啊，没有啦，就是喜欢音乐啊，喜欢的老东西都会真的是由心而发的去喜欢，会有魅力，对对对，对，不会品牌迷失或者是怎样的。此情可待成追忆，只是当时已惘然，有没有？